人生需要翻山越海，虔诚的探索，才能抵达梦想的彼岸，找到内心的平静。历经风雨，彩虹自现。35岁，我重新出发，飞翔，航海，去向远方。有最亲爱的朋友一起开怀大笑，畅所欲言；有最值得信赖的团队保驾护航。我的生活健康、自在又无比丰盛。我们总是一路跋涉，爬上山顶，谈论人生和世界，并向未来热情地招手。我也总是在历史和回忆中找寻着灵感，而大自然永远充满魔力，让人惊奇。我潜入深海，发现生命的奇迹，蓄积力量，一跃冲天。行游于天地之间，看画人亦是画中人。每当回想人生中那些惊心动魄的故事，我深知只有亲眼所见，才能写下不朽的诗篇。35岁的我，继续乘风破浪，一往无前，才是人生最好的选择。人生到底是什么？是一场场庆典，也是一次次的冒险。只有看过天空海阔，才能闲庭信步，走向自由。蓝色的梦在天边，在眼前。蓝色的梦，你的梦，我的梦。读万卷书，行万里路。35岁的人生，应该知道自己是谁，从哪里来，又将去向何方。我在这条充满魔力的魔力号游艇上，写下了我人生中最重要的回忆。我走下舷梯，走进船舱，也走进自己灵魂的深处。35岁，我整装待发。